我们来准备10克百合，20克白莲子，1颗蜜枣，还有5克的玉竹，10克海底椰，还有一点点猪瘦肉。猪肉我们给它切成块，然后冷水下锅焯烫掉血水。滚个30秒左右就给它捞出来清洗干净，然后放到炖盅里。浸泡好的霸王花，我们再来给它清洗一下，洗好了也放到炖盅里。接着把刚才洗干净的材料倒进来，最后来加入开水，然后把炖盅放到炖锅里面来炖，炖3个小时。汤炖好了，我们来加点盐调一下味。今天这款汤呢，喝起来口感比较清香，特别适合夏天这种又湿又热的天气喝。对于嗓子不舒服的人呢，也是特别适合的。喜欢的话可以试一下。老师还给他奖励了1根棒棒糖，还有一个什么东西啊？这个拿出去就是的。要快买。时间去的吗？我以为是。你们现在班里会不会？不会。那就好，以前就会哦。